方子小姐长得可真俊了，谢谢。方子小姐长得可真俊了，谢谢。方夫人，你好点了吗？我挺好的，你怎么样？我也很好。啊，嗯，那会长的心情也挺好的，挺好。哎，对了，方子小姐，这个送给你，送给我的？对呀，大佐先生对我们特别好，拿我们当朋友一样。 哎，我们总想买点什么吧，送给他，挑来挑去吧，也不知道买什么好，就买了一样女孩带的东西。哎，我们中国有句老话，男戴观音，女戴佛，女孩子戴上很吉利的。哎呀，真好看，谢谢二夫人。跟我还那么客气，以后啊还得方子小姐多多关照呢。大家应该相互照顾的。哎呦，我们恒泰呀，最近亏了本儿。 老爷心情不好，你说我们吧也都不懂，搭不上手。以后啊还得方子小姐多多关照。您放心，我会尽我最大努力来帮助会长先生的。哎呦，方子小姐，你人真是太好了。就是吧，以后老爷可能抽不出太多时间来管生意上的事儿了。为什么？还不是军火上的事儿吗？你说大佐先生把这生意交给我们了吧，我们又没处理好。 老爷心情一直不好，总想查出来到底谁是真凶，所以吧，以后可能没那么多时间管生意上的事儿了。哎，你晚上干嘛呀？我请你吃饭吧。好呀，太好了，你想吃什么？啊，什么都行，你千万别客气啊。 二夫人，对不起啊，我忽然想起来了，我舅妈让我去她那儿一趟，说有很重要的事情。你看啊，没关系没关系，咱们改日有的是时间。行，那谢谢你的咖啡，跟我还这么见外，千万别客气啊。想喝什么随时跟我说啊，我也喜欢漂亮姑娘。<笑>那走吧，我陪你出去啊，走走走，走。谢谢你的礼物。 跟我那么客气，长得都好看哈。二夫人再见，慢走啊，好，再见。跟上。是。 先生，刘文昭确实在查神域计划泄密的事。嗯，是真是假，现在还不能判定啊。他说的那些道理。 是，平心而论，他说的有理有据，非常符合逻辑。有几次，我也让他说的有点恍惚了。您说的没错。 如果他真的是我们的朋友，应该庆幸。刘文昭越来越像一本读不懂的书了，可我
就是要读懂的。怎么样，花向荣开口了吗？一张没有可能撬开的嘴，一定要撬开。给我盯着点院子，没我的命令，谁也不许行动。二夫人，华香荣是个共产党，你又何必费心找他呢？我们在调查日本人，共产党也在调查日本人。抓到华香荣，说不定事半功倍呢。这事儿啊，应该报告给刘先生吧？该报告的时候，我自然会报告。还不快出去！啊，那中。宋殿军，我希望你们俩好好谈谈，最好劝他开口说话，否则对你和洋行都没有好处。和共产党打交道，你应该知道承担什么后果。夫人。宋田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会这样？夫人，您受苦了。小何姑娘为了找您，都快气疯了。小何身体怎么样了？这些日子我净想着她了。他为了找您，整天的日夜奔波，心情不好，身体……宋田先生，樱木芳子让你来劝我的。哎，开始我也不想过来，可是……真是怕他们会伤害小何姑娘，对不起。给您添麻烦了。小何是个好姑娘，也是我的好帮手。她已经没有了父亲，现在又找不到母亲。看着他着急的样子，我的心里非常难过。我也很痛苦啊，对不起。我们家小何有您这样的老板是他的荣幸，您以后帮我多劝劝他，好好学着做生意，别掺和什么抗日的事儿。他一个小孩子家家的，他懂什么呀？嘿，好，前两天刘文昭去洋行找过我。他不是已经被抓了吗？樱木芳子说，他是共产党，是抗日分子。啊，这个我不太清楚，不过我听说他在宪兵司令部的牢房里就关了两天就被放出来了，现在仍然住在花园路十号，而且山木对他越来越信任了。那他找你干什么？啊，主要是想让我劝劝小何姑娘。和他一起生活，我觉得他没安什么好心。刘文昭就是一个随便咬人的疯狗，
他当年确实害过小何的爸爸，可他也没有理由害我呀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他的四姨太啊。可能真像你说的那样，他就是一条逮谁咬谁的疯狗。啊，嗨。先生，他说什么了吗？滴水不漏，就像是在念一本事先已经写好的小说。他一点都不想念自己的女儿吗？这就是共产党啊。松田果然没有老老实实的待在洋行里。啊，他去哪儿了？一个很破、很不起眼的院子。一个很破、很不起眼的院子。那个院子曾经是国民党市党部的所在地。嗯。里边的人在日本人进江口之前就已经跑光了。嗯。那个院子是日本人的飞机轰炸时炸坏的，已经好久不住人了。松田先生不会到那儿去谈生意吧？那也就是说，那个地方是日本人另外一个秘密地下组织的所在地。今天晚上我再去看看，嗯，看看那院子里到底有什么鬼。还有一件事儿，啊，已经有人在跟踪松田浩了。谁呀？跳蚤看见二姐和樱木芳子在一起喝咖啡，应该是。应该是金镶玉派人在盯着松田浩。方子，那个地方已经暴露了，把花香荣赶快转移走，要快。哦，对了，到时候在那里再留几个人，我们肯定还会有访客。哼，我到底要看一看究竟是谁对他那么感兴趣。是。Thank you.
所以呢，这件事情只能这么办。是老二，我让他来的，开门。二姐，二姐身体好点了吗？还行，没什么大事儿了。老二，我们找你来啊，有件事情要找你商量。我们发现了一个院子，很有可能跟日本的秘密组织有关。而且我怀疑老四有可能被关在那儿，所以得麻烦你跟冷琴一块儿今天晚上去一趟，一定要小心。如果发现老四的话，千万不要打草惊蛇，回来就行了。而且不要让别人发现，否则的话就很危险了。出了差错会伤害到老四，老四还不知道在不在这儿呢，到前院看看。不要动，看看他们到底要干什么。你守在这儿，我进去看看。小心！什么情况？里边有人，估计是老四。不对，怎么没人看守啊？进去看看。不行，万一是个陷阱。就算有也不是我的，先试试。Thank you.
没有。分头去找，一定要抓活的。是。我要去花园路10号看看有什么动静，你继续搜查。是。二姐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不光枪法好，身手也够敏捷。你以为我只会吃醋啊？我也是乔林大院里混出来的。咱们得赶紧回去，我怕老爷急了。不行，再等等，他们肯定还在上面火急火燎的找我们呢。哎呀，这事都怪我太鲁莽了，也没跟你商量。你说老四不会有危险吗？哎，方子小姐，老爷一直在找你。找我？对。会长先生现在在哪？在梅园呢。会长，会长，哎呦，方子小姐回来了。您是不是找我有事儿啊？哎呦，听说您等我很久了。嗨，我这不等着等着都睡着了吗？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哎，快坐。哎呦，这么晚才回来，真是辛苦了啊！来，喝口水。谢谢。我找你啊，是有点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是那个关于那个松田洋行的事儿。松田洋行什么事儿啊？你看哈，我这几天我就琢磨哈，当初松田洋行捐给难民的那些个衣服、粮食、药品，零零碎碎、乱七八糟的，花了那么多的钱，这都是恒泰给他们垫付的，啊，对吧？你说这个，他们现在要是领这个交情，我也无所谓，花点钱买交情呗。可是现在你说甭说领情了，连个好脸子都不给我。我这心里边就别扭了，你说是不是？我恒泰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呀，也是我们的血汗钱，哼，你说是不是？可是救助灾民，恒泰也有责任呀。没错，这事儿我也想过了，所以啊，我觉得呀，应该二姨天作五，一家一半，对吧？他们出一半，我出一半，这就好了。嗯，会长，我明白了，你是答应了是吧？如果你要答应了，我心里就踏实了。明天呢，我去找山木君，我得跟他好好说说。松田浩是日本人呀，日本人他抗日那是卖国行为，你说是不是？所以这笔钱他必须得还给我，是不是？我不是小气的人，但是呢，我也不能吃这哑巴亏呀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琢磨着，我必须得找山木君去。老爷。不好了！怎么了又啊？那个二夫人跟三夫人打起来了。什么？打起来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不清楚啊。这二夫人跟三夫人在猪院打麻将，这打着打着就打起来了。啊，这三夫人还把二夫人给打了。老三把老二给打了？我去看看。老三把老二给打了？嗯。不对。你说的是实话吗？不是，怎么每次我到方子小姐这儿来，怎么这老二和老三都出幺蛾子呀？怎么俩他们俩都能打起来呀？不对，去传我的话啊，让他们俩打，继续打，一个把一个打死了才好呢。打死一个，我给准备棺材；打死两个，我给准备两口棺材。滚！会长，哎，等会儿，那个杠子厨房，给我准备点宵夜，然后准备一瓶好的红酒。我跟方子小姐还有工作要谈呢。快去！你还是回去看看吧。我就不看，这俩臭娘们每次都出事儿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今天必须得跟你在一起。来，您坐下，咱俩继续谈。谈到哪儿了呢？和松田洋行算账。对，咱和松田洋行算账。那个，我是这么想的，如果呢这笔钱要回来，我哪怕要回来一半。
们家怎么吃饭呀？吃饭啊，没关系，我们还有机会。我不吃了，我没胃口。别这样，也不全都是你的错。你还不如打我两巴掌呢。你的身体还没有痊愈呢，还是回去吧。后来我才知道，要不是我的人死了，暴露了我们的行踪，可能现在你们已经救出老四了，是吧？其实大家只是猜测，谁也不敢肯定。他一定关在那地方。别说违心的话了。其实我早知道，老四在樱木芳子那儿，可我一直瞒着。我已经猜到了。猜到了。不然的话，你怎么可能派人去跟踪樱木芳子呢？我真挺担心的，要是他真出了事儿，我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们。虽然我确实恨他，我恨了他十几年，可我真……他不会有事儿的，不会。他们的身手非常好，是我们太轻敌了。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从身形上看，应该是女的。跟花园路十号有什么关系吗？应该没有关系。我赶回花园路十号的时候，他们几位都在家。既然花向荣被捕已经暴露了，我们也没有必要再保持这个秘密了。是，他不愿意开口，那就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。枪毙，他已经没有用了。恰恰相反，正是他最后也是最大的作用。嗯，帮我找一下松田先生。我有话跟他说，方子小姐也可以啊。豆一样的心，以后我一定要让荣丫头的日子过得跟天上的日头一样，阳光灿烂。荣丫头，嫁给我吧。荣丫头是我这辈子唯一的女人，就是大总统的女儿。
我也不要。开！吓死我了！干嘛呀？先生，房子小姐，我已经问过他们了，事情发生的太突然，谁也没有想到。可苏，马自达，彼女に見事にやられたな。
よしこ。きれいに知ってやれ。是。君は新業計画失敗の原因はジャンコーにあると言っていたな。しかし私はどう考えても原因は輸送経路にあったと思う。いいえ、流運上こそが問題だ。君たち10日間は何度も免者君を調べたんだろう。計画が失敗したからといって取り乱したらいかん。山木君、私の才か。古い友人として忠告してるんだ。これは私の大才だな。分かったよ。じゃあ幸運祈るよ。どうだ。碎片刺穿了病人的内脏，失血过多，就是做手术，生命也危险，不知怎么办。可是，松田先生，现在怎么办？山木、刘院長に電話を。今すぐ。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啊，我马上就到。老爷，花向荣有消息了，在宪兵队的医院里面，人快要不行了。老爷，你不能去，咱们现在根本不知道山本次郎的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这很有可能是一次试探，一旦你露出马脚，很容易就暴露。暴露了我也得去看看。老爷，老三，别拦着他，让他去吧。二姐，你不觉得这么做很危险吗？是很危险，但这可能是他跟老四见的最后一面。他的脾气你还不了解吗？我们不仅让他去，而且得帮他，让他堂堂正正的见老四。哎呦，山本君好啊！林将军，很不幸的事儿啊。我们发现四姨太的时候已经晚了。哎，对了，她已经不是我的四姨太了，她早就离开花园路十号了。要不是那个陆小荷呀，她老来烦我，我呀真有可能就不过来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不用担忧了啊，请。哎，好好好。